肖战已经做到了日更营业，肖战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一户一位。杨紫被黑客爆出长款娜特拉发型，发型真爱。过年了，在其他艺人们都回顾着自家艺人在各大舞台单位表演时，肖战的粉丝们那是无所事事了。毕竟在选择性的看完自己感兴趣的春晚舞台之后，也没什么值得多次回味的，肖战又没有出席今年的任何活动。虽然为了安慰大家，肖战已经做到了日更营业，自己的各种物料统统放出，可那毕竟只是小视频和照片，粉丝们无法消磨时光。于是这深圳卫视的余生请多指教也就重新开始播放了，粉丝们终于可以将自己时光花在顾魏身上了。尤其是此前余生请多指教首次播出时，全网观众都在感慨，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一户一位，就知道顾魏的人设究竟有多优秀了。其实肖战的剧上星是常事，不上星才稀奇，既然上星了，那么首播的数据又那么漂亮，平台又怎么会不进行二轮播出、三轮播出呢？央视多次轮播《斗罗大陆》，江苏多次轮播《王牌部队》，而《余生请多指教》也是深圳卫视所钟爱的电视剧，多次轮播早已成了常事。粉丝们在通过观看《余生请多指教》消磨时光之余，也不禁开始期待起肖战正在拍摄的《骄阳伴我》了。毕竟《余生请多指教》这部剧是粉丝们期待了快三年的电视剧，一度传来可能播不了的消息，又时不时的传来即将定档播出。狼来了一般的自肖战2019年火了之后就一直存在，粉丝们没有因为多次的谣言而降低对这部剧的期待值。毕竟肖战在陈情令大火之后就马不停蹄的进组余生请多指教，还因为拍戏累到腰伤。所幸一切付出都有成果，都有回报，余生请多指教未播放的电视台带来了足够可观的收益，也让播出平台有了巨大的回报。余生请多指教是鹅厂2022现代剧总播放量第一，也是上星剧当中第一。最近这部剧又登顶2022猫眼剧集热度榜，这榜首的位置被一部现代小言剧拿到，可以说是羡煞了一众古偶剧。其实以肖战的身份地位，只要他出现的作品都会有足够多的人进行观看，也会有足够多的人对作品充满了期待。就像玉骨遥一般，无论这部剧被传言多少次播出却毫无消息，无论这部剧在营销号们口中被如何造谣，无论这部剧的播出时间究竟在什么时候，期待玉骨遥的人永远比不期待的人多很多。因为这是肖战的第一部纯粹的古偶剧，肖战这两个字就让玉骨遥的热度一骑绝尘。春节档是所有打工人一年到头可以休息的为数不多的时间，在这么安逸的日子里，粉丝们能够在电视上看到肖战的余生请多指教，而不需要自己手动在电脑上搜索，这种感觉也还是分外舒爽的。肖战的电视剧上新率，大家也有了新意层面的认识。新春佳节之际，祝愿大家大富大贵，也能做到一户一位。You're worse, so you can just hide while I work. I ain't tired, you first. I'll write a second, third verse about the lies you go disperse. You never did shit, I know it hurts. Something deep inside won't let